一个是有着前科的穷小子，一个是财阀集团的富家千金。论家庭背景，他们永远无法走到一起，但杜西却决定为俩人的未来努力。他同意了俊秀分手的请求，却打算好好培养他成为优秀之人，这样他就有勇气能够站到自己的身边了。于是这天，杜西将俊秀带到了一位著名设计师的工作室里，想让俊秀拜他为师。他20岁就在巴黎开时装秀，是一位让全世界惊讶的人。老师说自己是天才，所以他很讨厌普通人。接着他让俊秀去给自己泡杯咖啡，俊秀走到一旁，却发现这瓶瓶罐罐的奇怪东西自己从来没见过。老师让他明天之前学会，也默认了收他为徒。晚上，杜西将俊秀带回到了自己家的乌塔房里，因为是顶楼，所以不容易碰上自己的家人。他让俊秀安心的住在这里，明天就开始正常的学习。第二天，俊秀来到老师工作室，认真练习着画画。老师让他倒咖啡，他就倒咖啡；让他画直线就画直线。听着老师对着一个洋娃娃自言自语，俊秀简直惊掉了下巴。没一会就袭来了，他问起老师俊秀是不是可塑之才，可老师竟然说他根本不是这块料，这让俩人都有些惊慌。老师说俊秀天生没有反抗的潜质，让他干嘛就干嘛，也从来没有怀疑精神。为什么我要让你画直线？俊秀瞪大眼睛，一脸疑惑，呆瓜一样的表情让老师嗤之以鼻。老师让俊秀一定要有怀疑精神，这样才能看到新的世界，才能做出有灵感的衣服。俊秀恍然大悟，斗志满满。于是他开始努力的释放天性，每天陪着老师一起在工作室玩着有趣的涂鸦，没事就在家里看过去5年时装秀的视频。他不想辜负杜西对自己的期望。这天他突然听见了外面的动静，出门一看，竟然是老会长。这是俊秀和老会长的第一次见面，俩人却意外的十分投机。他习惯性的脱口而出老人家，而这个称呼也深得老会长的喜爱。老会长还教他用望远镜看星星，俊秀也十分欣喜。于是一有空，老会长就会和俊秀一起坐在天台看星星。老会长也在这天向俊秀抛出了一个问题：如果有一天你成为了我，你会怎样花这些钱呢？俊秀一脸懵，他说自己从来没有想过这种问题。但俊秀说，如果自己真的有这样一天的话，他会选择为了坏人花钱。나쁜 사람들을 위해서 써? 희한한 대답이네. 전 사람들이 태어날 때는 모두가 착한 사람들이었다 생각합니다. 살아가면서 환경이 사람들을 자꾸 나쁘게 만들고 그 대부분은 돈 때문인 경우가 많다고 생각합니다. 因为健康的人不需要医生，可患者需要医生。俊秀希望能让将来的小孩都在健康的环境下成长，虽然他并不知道该用什么方法实现，但他会努力想办法的。老会长十分欣慰，这也是他听到的最满意且最有意思的回答。与此同时的另一边，娜丽和童颜爷爷的卡哇伊组合也在进行中。老会长特意为娜丽弄了个接待的办公室，办公室里还挂满了娜丽漂亮的照片，他甚至特意给自己起了一个艺名，好方便隐藏身份，专心的给娜丽做经纪人。这天，老会长在办公室陪娜丽对台词，他激动地问起，如果娜丽成功的饰演了这个角色，是不是可以在拍摄现场见到自己的偶像允珍老师了？娜丽骄傲地说，这个角色和允珍老师有很多的对手戏。老会长也瞬间笑开了花。娜丽察觉不对，他说，爷爷你的私心太多，不符合做经纪人的标准，等到了现场你肯定光围着允珍老师打转，不管我了。 아니면 그러니까 네가 이 배역을 꼭 따내야 내가 자격 미달인지 아니다 할 거 아니야. 娜丽若有所思，好像很有道理的样子。结果等娜丽通过试镜开始拍摄后，老会长每天的状态就是这个样子。 이렇게 안 오셔도 되는데 매번 감사합니다. 무슨 말씀을요? 발정 선생님이 가까이 모시고 제가 뭐라도 해드릴 수 있다는 게 얼마나 감격스러운지 모르겠습니다. 娜丽一脸嫌弃，果然打脸总是来得这么猝不及防啊！老会长将娜丽招呼到了自己的身边，接着把太阳伞递给了她，自己从口袋里掏出了一把扇子，不停地给自己偶像献着殷勤。他说自己每天能够为你做这些，就像是在做梦一样啊！允珍老师哭笑不得。等导演将他叫去拍戏后，老会长也屁颠屁颠地跟在后面。 감독님한테 딴소리 듣고 싶으세요? 이제 더욱 싫겠대. 저는요. 넌 어리잖아 임마. 도대체 누구 매니저세요? 저예요, 반유정 선생님이에요. 한혜정 선생 가방에 들고 다닐 자리 하나 있나 알아보는 중이다. 왜 반유정 선생님 팬카페에 들어가셔서 회장하시죠? 난 이미 들어갔어 임마. 哈哈哈，娜丽真是绝望极了。等结束后，俩人回到办公室，大包小包拿着东西的也是娜丽自己。他问这些不都是经纪人做的事情吗？老会长竟然说要尊老爱幼。接着他接到了广告方打来的电话，娜丽十分激动。 무슨 CF인데요? 네. 농약 CF. 농약? 농약 먹고 죽는 해충 역할이다. 해볼래? 할아버지!
可回到家后，珍珠却向弟弟妹妹们宣布了一个重磅消息，她要和哲修结婚了。